现在开始，我们要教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子说跟原子构造，这在会考可以说是每次都会考，请你把该记的记，该背的背，该理解的要理解。第一个叫做原子说，道尔敦先生根据我们教过的定比定律跟背比定律，他要想象什么情况能够符合定比，能够符合背比，于是他又提出了原子说。他说，所有的物质都是由一些微小不可分割的粒子所组成，这些粒子叫做原子。那这些粒子是微小又不可分割，一颗永不毁灭的撞球，在那边一颗在那边叫做微小不可分割，叫做原子所组成。相同的原子有相同的大小、相同的质量、重量；不同的原子有不同的大小、不同的形状、不同的质量跟重量之类的。然后重点下一个叫做发生化学变化的时候，原子的种类跟数目没有发生改变，只是重新排列组合。本来有三个 A 四个 B， 拉拉来之后还是三个 A 跟四个 B， 只是排的方式会变得不一样。好，这叫做道尔顿的原子说。道尔顿原子说当初的说法大部分都错了，大部分都错了。比如说他说原子不能分割是错的，道尔顿跟你讲原子可以分割，可是最后一句是对的，最后一句是对的，所以最后一句很重要，你要记好。记好什么？化学变化只是原子的重新排列组合，其种类跟数目都没有发生改变。OK， 这是道尔顿先生这样说。然后有个 J.J. Thompson 发现呢，道尔顿你说的原子里面有个东西有带负电，啊，个电子有带负电，所以当时呢有个所谓的葡萄干模型，就是一个面包里面塞一些葡萄干，那些葡萄干就是电子，好了，但是还是一整颗。但是有位大哥做了一个实验，拉塞福做了一个非常重要的阿尔法散射、阿尔法粒子散射实验。这个实验在做什么？我们国中不教，你上高中再学。反正经由这个散射实验之后，发现不对，它不是所谓的葡萄干模型，面包里面嵌的一些葡萄干，而是原子里面中间有一个很小可是很重的核心，然后呢旁边有一些绕来绕去的咚咚咚咚咚咚咚。那这要做所谓的行星模型，就是像地球绕太阳、行星绕太阳一样的，所以行星模型。用现代的科学知识说，这个模型也是错的。不过你就不用管它，我们国中生就学到这里就够了。就行星模型，就是原子中间有一个很重很小的原子核，外面有跑来跑去、绕来绕去的电子。那么电子的活动范围空间很大，但是它很小很轻，然后呢原子核很小可是很重，很重在里面，所以原子由内部的原子核跟外面的电子所构成，好像行星绕太阳，所以我们称为行星模型。而后来我们又发现原子核里面有两个东西，一个叫做质子，一个叫做中子。质子带正电，中子不带电。OK， 好，第一件事情请你记好，刚才已经跟你提过了，电子带什么电？投影片上有显示，电子带负电，对不对？那我还要再讲一次，所以你要记好，带什么电？质子带正电，电子带负电，中子不带电，你要记好。那么原子核的质子跟中子的质量几乎是一样的。中子重一点点，那我们国中生就把两个当作一样重，所以质子跟中子呢叫做一样重，所以会衍生出后面的所谓的质量数，后面再跟你讲。那么电子的质量很小，只有质子的质量的1800多分之1，所以在计算原子的质量的时候，我们通常把电子质量给忽略不计，因为太小就不理它了。所以我们可以说，原子的质量几乎都在哪里？几乎都在原子核，那里面有质子跟中子，我会把它两个当作一样重，对不对？所以变成两个加起来越多的质量就会越大，质量就会越大。好，刚刚跟前面写过了，电子带什么电？电子带负电啊，所以掌握第一件事记好。
谁在正念，谁在负念，谁在念，要背好。然后呢，原子核很小很重，在里面往外面跑电子，那么空间活动范围很大，那么我们就把电子的活动范围视作原子的大小，视作原子的大小。OK， 正常情况之下，原子是不带电，叫电中性，也就是你远远的看，你远远的看它是没有电的。跑进去看，发现有个核心带的是原子核带正电，外遇到电子带负电，我看到负电，所以正常情况之下是不带电的，质子数会等于电子数，原子核又小又重在里面，所以平常发生的物理变化跟化学变化都跟它没有关系，可是电子很小很轻，它们到处跑，所以电子很容易得到或失去。那么得到电子的会带负电，本来正负一样多，得到一个负就负变多，所以会带负，得到是正，电子是负，正负会得负，所以得到电子的会带负电，失去电子的会带正电，本来正负一样多，失去一个负就变成正，多一个就会带正电，失去是负，电子带负电，负负会得正，负会得正，所以失电子的带正电，得电子的带负电，这是第二个你要记好的事情。原子正常情况下不带电，质子数等于电子数，但是会得失电子而带电，得电子的会带负电，失电子的会带正电，这是你第二个要跟我记好的事，第二个要记好的事情。OK， 那么原子失去电子之后就称为离子，下学期会再教一次。那么带正电的叫做正离子，带负电的叫做负离子。以前有叫阴离子跟阳离子，可是因为你们的国文程度越来越烂了，所以听不懂什么叫阴阳，所以通通只叫做正负，都叫正负。好，阳离子就是正离子，比如说 Na 正、Ca 二正；负离子就是阴离子，比如说 Cl 负、O 二负。好，这就是所谓的带正电的叫做正离子。带负离子叫做负离子。还有一件事情要知道，下学期会再教一次，就是离子的性质跟原子的性质是不一样的。啊，也就是钠原子的性质跟钠离子的性质是不一样的。等一下后面再讲一次。旧课本说，决定原子化学性质的是质子数，这条是错的，错的。我们的钠离子跟钠原子只差哪里？只差电子，质子数是一样的，可它化学性质是不一样的。所以真正决定化学性质的不是质子数，是电子数，更正确的说叫电子阻态。可是你要高中以后才会教，不管，因为课本上以前这样写，所以考试问你谁决定它的化学性质，就都写质子数。可是你细的要明白，这个句话是错的。不错，是电子数，是电子阻态决定它的化学性质。OK， 麻烦你把该背的背好。谁带正电？谁带负电？谁不带电？正常的原子有没有带电？为什么会带电？得电子的带什么电？失电子的带什么电？把这些该背的事情就背好就对了，可以吗？可以。